我是美丽。我是小唐。火哥。我们今天要买菜了，我们要买海鲜。今天美丽掌勺，然后又要给我这几个兄弟做顿饭。今天我们在这里买海鲜，这边的虾是33一斤啊，我们可以买2斤的。昨天在那个饭店里面吃的是138一斤，然后买了点乌贼啊，然后蘸了个芥末吃，然后28一斤。哇，市场上的海鲜管够便宜。哎呀，美丽又把我的猪蹄子扭到了，这个膝盖没事，主要是我是这个脚扭了，然后这个脚以前受伤，后遗症又出现了，扭一下了。就这样啊，轻一点啊！哇，你轻了？不行，太疼了。这样啊，这样。我除了给我妈弄过以外，我没给别人弄过，好吧？哎呦，真的疼，还不是陪你买菜，我脚受伤的，晚上我还得给你做饭吃呢。你帮我弄一下脚，不是正常的吗？好。今天晚上吃什么都是水煮，然后蘸芥末吃，这个我喜欢。这个是鱿鱼，然后这是花蛤，这是2斤虾，昨天晚上1斤虾都没吃完。这个是花螺，这个明天炖猪蹄的。今天小唐洗菜，我来做。今晚我打下手啊。美丽姐掌厨。主要是都是水煮，不要跟我客气。看看小唐切的鱿鱼，他切的这么小，这个会缩水的。切大的，它的那个煮了还会缩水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是蘸东西，你那个我真的是找就找不到，煮出来的时候我跟你说，粉丝一样的那么大。我们第一个菜先煮虾，不知道是开水煮还是冷水煮，反正是水煮，我都煮得熟。啊，他们说是冷水煮，那我们就先放冷水煮吧。不知道放不放盐，晚上了，反正。不咸的话，怎么就放酱油？怎么煮啊？这个虾就水煮啊，姜也没有，葱也没有，然后盐他们说不放。美丽做的鱿鱼啊，出锅了，第2个菜。这个是美丽做的第3个菜。这个花螺水煮按芥末，里面放了盐，你们直接吃也可以。这个是我们四川的豆腐汤，这是我们县城产的。最后一个青菜做好了，青菜豆腐汤。太少了。啊？你还要来？来叫她芥末姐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已经忍受你放了辣椒了，我吃饭是不放辣椒的。你还让我整一点，你不要祸害我好不好？终于上头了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哎，走。不行了。快！我觉得我做的最成功的就是这个小白菜青菜汤，主要是火哥这个人他不爱吃青菜，我就是喜欢给他不喜欢的人吃。哎呀，我还剥虾，我给人错剥小唐剥个虾，算了，我觉得还是再诚意自己剥。谢谢。这我手比较忙，来，这是火哥。用那个针哈，用那个针剥的。缝衣针，这是我带的缝衣针。然后在那里挑螺。没有压签。用那个芥末泡了的啊，你看一下芥末泡了的那个。哦，这个肯定。我真不吃，谢谢。哎，这个表情。真不行。你们要最快的速度吃完就完，泡了半个小时的芥末螺。虎哥，剥虾快接上。笑死。这芥末放了3次都还不够，眼泪没冲出来。看我眼泪都看不到了，刚刚一直在流。开心包。说完了，好，这真的是。这个嗓子不想要了。啊，终于成功的把我的眼泪整出来了。太幸福了，幸福的感觉就是这个样子啊。不要，太幸福了！我再幸福，那我自己来了。
现在小唐要出去找他们了，他们打电话也不接，只剩下我跟那个蔡哥了。今天美丽做饭怎么样？都说我不会做饭，瞎说我会做饭。但是呢，唉，火哥去买药了，错母也跟着一起了，哇，太黏火哥了。然后小唐又去找错母去了，然后蔡哥又去找小唐去了，唉，剩下我一个人在这里，没得人了。谢谢大家关注，美丽到这边了，以后我们有个小团队了。